未成年他们被骗，或有心人士要骗他们的时候，他们其实不是戒心低，我们一直都觉得说他们被骗，其实他们是有所求，孩子有所求，孩子有所求啊。新闻幕后聊新闻，这里是由 TVBS 联立媒体所制播的 Podcast 节目《新闻幕后》，我是陆佳璐，希望透过我们的节目带给大家新闻事件背后第一线的观察，让我们有一些不一样的看见，欢迎大家加入。好，我们今天要聊到的就是这个有台版 N 号房之称的创意私房。近期呢，这个论坛有非常高度的讨论，虽然社会部已经是正式封网了，不过我想类似的影片论坛应该不会就此消失吧？关于性暴力、性犯罪的问题呢，其实在目前的网络环境之下，有没有可能它是更严重的？会不会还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状况？那有没有任何方法可以遏制的吗？不只是因为我今天是一个女性，所以我对这个题目特别有感。同时，我们家有3个女儿，所以很多家长一讨论到这个题目，会有气愤的感受，当然当中有很多担心，很多的焦虑。那现在不要说我们家有3个女儿，其实就连小男生，你也好像很难说这件事情就跟我们家没关系吗？其实也不是这么一回事。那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特别邀请的2位都是警方背景的，一位是前刑事警官高仁和，高警官你好。陆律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另外这位特别来介绍是前台北市警察局妇幼队小队长，目前是在捷运警察队服务，赵景荣巡佐你好。主播你好。您最近在看到这一系列的新闻的时候，因为有接触过很类似的案件嘛，最近在看到类似新闻再次出现，这样你心里头的感受是？心里头的感受就是大家零容忍怎么容忍了这么久？对，因为110年触感空间就已经被破案了，那当时其实就已经有很多恶劣的嫌犯出来，可是当时大家是没有特别注意。触感空间这词这4个字对我来说还反而有一点陌生，所以在当时新闻上面并没有特别的讨论它。其实有，但是事情过了大家也就忘了，对不对？就大家大概就看个1天就算了，看个1天就算了，没有像我们现在就一连讨论了这么久的时间。可能就拜黄先生所赐。这件事情确实是因为他受到高度的关注，然后也因为他，我觉得我们可以重新去调整一下，我们到底是一个，你刚刚讲嘛，零容忍这么久了，他还一直在存在，所以他某种程度他这事情爆开来之后，真的重新检视我们自己是不是真的零容忍呢？那高警官，您这边在过去侦办的案件主要是什么样类型的案件？也有跟类似像这样案件曾经有过侦办经验？我的年代侦办的案件属于刑事类，那刑事案件里面有分，比如说命案、强盗案、枪击案，或者是窃盗，所有的刑事的都有。那我们当时办案的方式与现在的学弟们办案的方式是截然不同。我们都是纯人力，就一步一步的去查访每一个相关知道的人事物。当然现在破案的那个几率比我们以前来得高。讲一件我在内湖分局，我们内湖分局还是在旧的内湖路3段，有一个妈妈下午5点多快6点，到我们内湖派出所去报案，说她的女儿还没回家。女儿多大的时候？女儿9岁。小学8岁9岁，小二。那因为当时有一个不成文的，就是说72小时之内还没有办法报失踪，就跟他妈妈讲说，你会不会是小孩子去同学家玩？你再稍等一会儿看看。到了9点多10点了，妈妈爸爸紧张，就跑来刑事组报案。因为来报案之后，他们家是一个很穷的一个家庭环境。是。那爸爸在做清洁工，妈妈在做拾荒的，那我们也是要受理啊。那接下这个案子之后是全所总动员，全组总动员，要找这个孩子，但是过了1个星期，完全渺无音讯。有一天，一个承运的，就是一个老先生，在内湖路3段。要往金融路那个方向，那边有一个警察公墓。在警察公墓上的一棵树啊，发现了一个那个书包。书包掉在树枝上面，地下散落了一地的书。我们直觉不对劲了，就是那个孩子的名字，书包挂在树上，为什么孩子呢？对，不知道了。对，动员了上百名去到内湖公墓。
那公墓是很大的，那一天还下着小雨。当警察很奇怪，我们不迷信的，也不怪力乱神的，他就拿了一把很大把的香朝着天空喊他的名字，插在地上，那一刹那5分钟不到，就找到了一名警察，交通分队的警察是发现了，站在一个废弃的公寮的屋顶上，他说发现了，喊得很大声，那个废弃的公寮里面，它是一个浴室，有一个浴缸，那浴缸装满了，塞满了所有的废弃的衣服，对，露出一个头，谁杀了他？我们完全没有任何线索，一般杀人情猜仇，我们完全没有任何的线索知道说是谁会对这个小女童有这样犯的动机，对，完全没有办法，我们就挨家挨户一个一个去查访。突然有一天，一个遛狗的妈妈，我们是问了数千人哦，上千人次以上哦，以前查案真的就是这样子查耶，土法炼钢，一个问，对，问到那个一个妈妈遛狗，她说我有一天看到下课的时间5点多，看到一名身体很脏，带着一名小朋友，往警察公墓方向走进去，所以我们一听到身体很脏，会反映什么？游民，在当时会直接联想游民，对，那我们里面的学长他就特别把我们的档案，游民档案整本拿来给那个妈妈，让他去看，第2页，翻到第3页的时候，他说就是他，我们就问他说为什么你能够笃定是这个人？对，他说因为他的眼睛很怪，当时我们要找这个人在哪里，结果他躲到游民收容所里面，找到的时候，他就当场就说你们是为了那个小朋友的事，他已经知道了，他说那就是我干的没错，他说因为我要对他性侵的时候，那个小女生绑了一个马尾，很瘦很小，绑了一个马尾，我们就问他说你如何骗到这个女童跟你一起去的呢？他说我就在半路上啊，看到这个女孩子一个人啊，那我就跟他跑过去跟他讲啊，你爸爸叫我带你去吃麦当劳啊，那这个女童听，爸爸叫朋友带我去吃麦当劳，结果走的方向是不对的，他说叔叔这个地方不是要去麦当劳的地方，但他就一路用话术去拐这个孩子。对，他说我麦当劳已经买好了，在后面，对，跟着我去，对，就这样杀了他。其实像这样子的案件呢，我们自己做家长以前都会教孩子嘛，你不要跟陌生人出去啊，你要小心这个小心那个啊，就是循着这种案件的脉络去思考的。但像您在这个妇幼队里头，目前在碰到那种儿少性侵害或是在网上性剥削的案件，他们的话术是完全另外一套吗？当然，你如果说在话术上，其实现在比以前要直接很多。你如果在社群软体，其实有陌生男子来跟你聊天的话，他就说问你要不要多少钱，直接要不要就是要不要有性交易这件事情。当然，不然就是直接问，不浪费时间，直接乱枪打鸟。可能他今天对100个人都问你要不要，其实复制贴上就好了。他是刻意会针对年纪比较小，他觉得没有社会历练或就是他会对孩子这样直接问吗？因为我现在问是孩子嘛，儿少嘛。我这样讲可能会得罪人，因为毕竟大家都找年轻的，怎么会找年纪比较长的？对吧？所以大家其实都会找一些比较漂亮，看起来就年纪比较小的，来做这种询问。当然他对像可能妇女们，他们就比较不会去问这个问题。对，这个类似就是像早期啊，我在少年警察队的时候，我们去西门町有一些国中中辍生啊，一个拉一个，然后会给那当地的老伯伯、老色狼。就会问那些国中生要不要陪他去睡觉，300块。但这种的状况是在于那个我所认知还是被害人的角色啦，那个孩子本身他也知情，所以他答应或不答应是在他知道的状况之下嘛。网络上也是，对，网络上也是。但有另外一种情形是，我就是被引诱、被诱骗、被诱拐的。你再怎么样诱骗的话，第一个可能就是他可能会诱拐你的照片。
当你拍照片给他，尤其你可能会觉得说，那我不要露脸可不可以？那你觉得说不要露脸就不知道是我先拍第一张，可是拍完第一张之后你就完蛋了。他通常会用什么样的理由去引诱你拍下那第一张？例如说我跟你聊这么久了啊，我们就是男女朋友的关系，那其实我们这么远距离，那我们这么好，你是不是可以给我几张照片，让我解决今天晚上？抱歉，我不知道可不可以讲更露骨一点，因为我想说这么多人在听。对，好，那你如果给了他第一张，他说那你可以不要有脸的，因为这样比较保护你。他还说这样比较保护你。可是你当给他第一张的时候，他就可以让你的背后的背景。因为你妈妈知道你家里是什么样的，那你希不希望你妈妈看到这张照片？你可不可以给我一张有脸的？那你就开始一直被他威胁，一直下去。那当你有一天不愿意的时候，他也可能会跟你说：“那你跟我出来玩，你也不要拍了，反正我们也是男女朋友了。”真的就是一步接着一步，循序渐进的把你勾着，让你进到我的陷阱里。没错，不会跳痛。所以像这样子的犯罪形式的话，锁定的对象应该我想象了，可能是中学生左右的年纪嘛，不会是那种真的年纪很小的孩子吗？不一定，也不一定，因为我现在手上有个记录是2022年卫福部统计。我其实有点讶异，我最近在看相关资料，他在性侵害的被害人做一个全面性的统计啊，发现未成年的占比啊，居然是超过了一半，有到57%。然后在这未成年的占比当中呢，12到18岁还是占比较大的比例，超过80%。所以刚才像您讲的这个赵巡总您讲的这个状况，我所想象的就会是不是已经是中学生的，或者最起码15岁以上的孩子那种。我得跟你说声抱歉，因为跟我说声抱歉。你看卫福部的这个资料其实是要做分析的，他没有告诉你为什么。那其实0到4，零岁这边有到4%嘛，对，0到6有4%，那为什么？这我在看很多，可能有时候在父母亲要离婚的时候，妈妈会对父亲做提告的也有，那有些律师也会跟他们说用这样的方式当然真实的也有。那6到12的话，可能就家内或者是熟人性侵，家里看亲戚啊、哥哥啊那12到18，那你注意看其实到16到18以上，他就有性自主权。那性自主权一般在学校可能跟男朋友怎么样发生了，那可是最后父母亲还是提告。其实有时候我看那个女生就说，她说男朋友你不要告啦，这些都告在里面。其实真实的情形，我们必须真正要看到他是什么原因被性侵害才会准。好，那如果说只看这个数据，那当然还蛮可怕的。对，所以还是要细究这个数字背后每一个案件的状况都不大一样啦，都不一样。对，不过你刚刚讲的类似像那样状况，我就是最近才听我一个朋友在说，因为他就是高中的辅导老师，他也因为最近讨论实在是太多了，他说在他们自己接到的案子也很无奈，然后有时候真的是应接不暇，就是案量还不少都是女孩子嘛，女学生嘛被通报来，然后老师就要介入去辅导跟关心，然后孩子们就是你刚才说的，因为他想要氪金嘛，玩手游要氪金，家里头又不准，所以他就要去想办法，那就是人家跟你说那你拍张照给我，我就怎么了，然后那孩子们呢就是一模一样，对，我不露脸啊，我没有露脸啊，没有露脸拍这样有怎么样吗？就是他讲的时候，他都觉得他好无力，好无奈，然后不知道怎么跟孩子说这件事情是危险的，然后为什么危险？在我们从小就是学的那些学科里面，从小到大一直到现在，从来没有人教我们怎么做父母。所有人做父母都是第一次。可是有时候我们偷懒呢，就把手机给他了，手机给他就等于把筋斗云还给孙悟空。他要飞到哪里都可能。而且你还记得吗？如果是照我学长讲的，以前父母亲骂我们，你起码给我出去，滚，谁敢出去？谁敢？现在如果你跟他说，你就给我滚出去，还在玩电动，我马上滚。而且我等一下 APP 叫来的车，可能开得比大家都还好。对不对？玛莎拉蒂、宾士。马上就来载我了，那可想而知载我要干嘛？细思极恐啊！我感觉起来在承办这么多案件，其实有蛮多无奈之处的。有啊，
无奈到极点。无奈到极点。很多人说要找学者，要找专家，那请问这些学者专家来建立这个法令的时候，他到底知道什么是违法？他到底知道什么叫做论坛？他到底知道什么叫包养网站？什么叫交友 APP？就像我如果等一下给你看一些资料，你可能会吓到，怎么会这么多包养网？那到底谁该管？这真是为什么在近期包含也有很多艺人尤其是有妈妈身份的艺人跳起来，一直觉得这件事情必须要严肃面对的原因。真的你做新闻做这么久，你知道网络谁管吗？数位警察啊，没有网络警察呀，没有网络警察，不是有都在巡网的吗？其实那个都是一般派出所的专案或者是刑事人员，他们在网络上发现犯罪了，才想办法去抓这些人。那现在儿少的部分，我们的国家把它列为被害人。我们如果在网络上发现了，我们就会去救援他们。救援之后，那当然评估是否要安置，他是否有危险的话，那由社工评估安置，这个警方不介入。那如果是安置的话，我这边也呼吁一下，其实中途教育是很重要的。我的个案有几个应安置却没安置，让他再回去的，其实都很惨。都很惨，反而比原来状况更糟糕。他回去，你觉得妈妈管得住吗？妈妈如果管不住，他回去，可是大家又有一些，大家会认为说他有他的受教权，是他的什么，他有他的什么最佳福利，那个就CRC的部分，还有他的最佳福利要怎么样？可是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教育，中途教育来面对这些小孩？等于是我们没有一个整套的系统，就连救援查缉都是。所以就警方在第一线办，会觉得立法的这个或法律的这个周全面，到底感觉起来要补的洞很多，但我们到底要从哪个地方开始下手？我这边直接讲好了啦。我们其实法令一直都有定，可是我们没有施行。例如说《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第5条设置专责人员，那专责人员是不是要有专责机关？那你知道在办这些案件的时候，这些专责人员为什么重要？因为他的敏感度，还有他的逻辑性，还有去救援这些小朋友的横向联系都很重要。例如说我遇到小朋友，什么证据我应该留下来？那留下来之后，你在地检署和法院才会把嫌犯起诉的罪更高。那如果你都没有留下来的话，你就没有罪证啊。是啊，所以我们都希望说，是不是在立法后，你要看他执行面怎么样？你完全没有这些人在，他甚至办案的经费都没有，办案办到要去跟其他单位借纸。借纸哦，好，我讲就是我好了，我就像舒企鹅般，你看我们办案件办这么多，尤其是之前办触感空间，它一列印整个网站的页面就很多，那我需要纸，可是在减纸政策的情况下，我的纸没了就是没了，我得去跟其他人借纸，很多人在笑啊，那就像我们学校，他刚说警察办案要吃要喝，可是就有人笑我说，龙哥，我从来没有看过人家借纸的。我其实当下觉得很丢脸，就是纸 paper 的这种纸，其实我当时觉得很丢脸。可是我就是没纸，可是我要买的话要花很多钱。可是我还有很多钱要花在其他地方。例如说见识完的手机的那个存取，我要怎么给检察官？我们现在还是光碟，对，储存装置呢，每办一件就得买，这是我们痛苦的地方。我真的老实说我没有想到，因为我原来设想这个办案的难处啊，可能是因为它的网站 IP 在国外啊不好抓，或者它的金流虚拟的加密的不好掌握，类似像这种这部分当然也有它的困难度啦，就像说这部分我觉得还是我现在还在这其中，我没有办法把这些事情告诉你，因为如果我告诉你我不道德，因为我讲完了之后人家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对，那永远都是在斗法。所以我只希望说，如果真的有立法的话，那就要有这些人，要有这些钱去协助，不然你就会像触感空间，这边可能对柯 P 比较不好意思，因为他当时推了电子发票，那电子发票上面要打统编嘛，对，请问一下，当我在卧底触感空间申请会员的时候，我要怎么跟他要发票？我甚至要怎么打统编？我在上包养网站救援的时候，我的会员1个月要2000块，
光1个月要2000块。天哪！我是不是跟保养网站要发票，要统编？可是我觉得这是对的，因为那之前也是我们自己做的不好啦。那没关系，我们就承接下来，就救援嘛，做点好事。可是这样才讲起来，真的就是在第一线执法人员的无奈耶。无奈啊，就每在找开会的时候、立法的时候，学长，你有开过会吗？有人问过你？我们以前有一句话，你不知道有没有传承到你们这边呢？就说今天开会，明天开会，天天开会，开完了会还是不会。所以我曾经有跟 iWin 的执行秘书讲过，我天天看你开会，天天就都没用。他也是笑着说啊，就尽力了。所以像高警官你在听，因为你已经退役了嘛，听到现役的还是在这样的状态，心里头感慨万千。那我学弟现在刚刚讲戒指这个部分，我听起来我就觉得真的是匪夷所思啊。刚刚提到说有一些资料大家看了可能会觉得说我真的没有办法想象有这么多，例如说这么多的 app 或这么多的网站之类的，你自己在承办相关案件啊，就是到底有一些什么样的犯罪模式是超出我们想象的？其实犯罪模式跟以往都没有差别，都没有差别。你看我们从即时通、MSN、网络聊天室、留言板，一直到现在的社群软体、手机交友软体，其实它就是越来越私密，越来越方便。它这个方便性是我都不需要任何的身份认证，反正我也不用是你，就是你加我好友，我加你好友，都随便可以乱加一通就对了。其实这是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就是说，你只要看网络上，它是要成年以上才可以进去。那今天你是未成年，你会打你是未成年吗？你就是把自己的身份的那个出生年月日随便瞎掰一个成年的时间就对了啦。目前脸书也是啊，对不对？你只要把你自己弄成成年，你就可以创一个账号。所以这个其实以往到现在没有变啊。它只是越变越私密，越变越私密跟越变越方便。对，那在控管面上，如果以家长端来说，你的观察就会变得越来越困难，或者是能够怎么做？家长的话，我还是劝大家啦哈。那因为之前这个话也讲过，你给他手机，你就必须管控。在他18岁以前，不管是他使用，因为他学校一定要用，他在使用的过程中你要陪伴，你不是给他，然后你就去煮你的饭，你不是给他你就怎么样？那他写完功课，他如果要使用，不管他是玩游戏还是什么，你都可以陪伴他。家里另外一半可以陪伴他，像我跟我小孩子也会打游戏啊。只是我可能比他年长，所以我玩到最后，他觉得他一直输，他不想玩了，他就跑去念书。但这样我也觉得很好。所以你要陪着他，不然私密影像大概不用5分钟了，他就去厕所拍了传了就出去了。所以我曾经讲过，你就贪图一时的方便，有一天你如果接到赵小的电话，你会花更多的时间，你会更痛苦的来处理这件事。而且就儿少来说，他们真的在线上那个戒心是更低的。像我刚刚跟你讲的，应该说比较直接，现在大概开口就讲。可是那真的是要比较大一点的孩子，而且是知情。现在的小朋友，我们遇过最小的是10岁，露露还停留在早期的那个。没有，我跟你讲，我身为一个3个女儿的母亲啊，我可能是自己必须要这样想，才能够让自己比较安心。你知道10岁是几年级吗？10岁是4、5年级嘛？5年级。对，5年级他就是性交易而不是就是你们手上曾经承办过的案件。救援那一件，其实我真的很开心，其实就是他在还没有出去之前就被我们拦下来。那一件真的才是让我觉得好险。好事，对。那个状况，孩子是在什么样的情形下被发现的？然后来得及去把他拦下来的？他是在交友聊天室里面跟人家聊天。那其中有一个犯嫌，他假装他是应召站，他是里面的女生，他就跟这个妹妹聊天，在聊天的过程中就一直的诱拐她。然后有一天他说，诱拐他是例如怎么样的诱拐？你要玩游戏，我给你点数什么的。姐姐是做这个，姐姐跟你聊天啊，姐姐会对你很好。他说姐姐就开始有姐妹的感情在。他也直接跟他说姐姐是做这个的。对，他就跟他讲，他也知情，他就跟他说，哇，姐姐这边有一个小姐今天请假，糟糕，客人会骂死我。这个时候妹妹就要出来挺啊，不然姐姐你派我去。可是是这个嫌犯。
最后这个嫌犯被我抓起来，在聊天记录中被我翻到这个记录，我就赶快的去找这个妹妹，把她拦下来，因为后面不知道她跟谁聊，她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她可能不知道不只跟这一个嫌犯聊，我们就赶快救援她，然后要告诉她正确的方向，然后由社工来辅导。以像这样的个案来看啊，当您那时候了解他们家里头状况，他的父母亲对于孩子在网络上面的掌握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我不敢讲说什么情形啊，就以刚刚我给你看 APP 和那个网络聊天室的情形，我觉得大家都差不多。大家都差不多的意思是家长们的掌握都差不多，没有掌握这样，就没有掌握。未成年他们被骗，或有心人士要骗他们的时候，他们其实不是戒心低，我们一直都觉得说他们被骗，其实他们是有所求。孩子有所求，孩子有所求啊！你有玩过手游吗？我很少，但是我知道，我知道孩子有时候会玩手游。手游里面服装你知道多少钱吗？他是会给你一个点数，先开始有一些免费的点数给你，然后那个都是最差，那大家都有啊。你会需要大家都有的东西，他们就想要特别的东西。当然啊，我喜欢的可能蕾丝服装啊，什么小女生嘛，就好像我们小时候玩纸娃娃一样，现在电子化，那要多少钱？500、600。当他有，而你发现你没给钱，他又有的话，他怎么来？再怎么讲，就是他们的诈骗或诱骗的手法一直都没什么变。因为我们在抓到的时候，这个新闻是不能发的。我曾经有跟大家反映过，那儿少福权法，你那个关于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的新闻，你不可以讲的多裸露多怎样。可是我一直觉得他有知的权利。他如果家长们都不晓得原来现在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家长有时候根本就是不知道从何防起。我曾经在一个会议上讲出这件事，就是他们有知的权利。全国家长会会长跟我说，这个要入课纲，我吓一跳。入课纲，这个要入课纲，我真的吓一跳。我想到入课纲要多久？可能到时候又没有手游 APP 了。对，其实它会一直变形。进步的很快，而我们家长要跟着进步。你如果没有跟着进步，就会被淘汰。你一直说这样，如果让孩子有手机的话，你不能就放着让他自己是这样使用嘛？所以你会建议这样怎么？例如说，你说你会跟你的孩子一起玩手游。那他如果要做功课的话，你告诉我你什么时候功课做完。好，那你要拿进去做多少时间？好，我当然会准你。那多久以后你要拿出来？要充电？要干嘛？那至于说家长，其实很多人都跑来问我说，我们究竟要怎么防范不要有性影像这件事情？我说只有一个方法，就是不要拍。就是孩子自己不要拍出去。我们得跟小孩子讲，不管如何，就是不能把你的裸照拍出去。你裸照一拍出去，那很抱歉，你将会有如地狱式轮回的被害。那个很难删除。所以你刚刚讲说，如果裸照拍出去，孩子跟你说我没有露脸呐，然后对方就会告诉你怎么样？你没有露脸没关系啊，你就拍给我嘛。那再来，你可以拍一张稍微露半张脸的吗？好，那你露了半张脸，那请问一下，这半张脸的你妈妈认识吗？你希望你妈妈看到吗？可他就跟你说，孩子可能心里想说，可是你又没有我妈妈的联络方式。很抱歉，这种男宠他早就把你的脸书找到你爸妈，你妈不是他吗？这个时候你怎么办？孩子就吓坏了，马上拍2张好不好？所以常常在跟这些孩子在做宣导的时候，就是要让孩子知道事情没有你想的这么简单。其实我最近配合公共电视到好多国高中去宣导，对，你都会怎么跟孩子说？我真的跟你报告，他们真的超乎你的想象。就不是像我们想的是小孩。其实他们都有手机，网络上都有教，他们什么事都知道。孩子们什么事都知道，没有我们想象的这么弱。甚至比我们更强。但是他们知道，他们今天一旦拍了，不是他们想象的这么简单吗？很抱歉，我刚刚讲了，他们有所求。那这样讲起来，真的就是还是要回到家庭关系，父母亲跟孩子之间怎么样的坦白，去建立那个关系，让你真的是可以完全知道孩子在干嘛。是，你不能就放着这样不管。
对，不管一定会出事。所以看了这么多案件有时候就觉得立法归立法，系统的建制要完全要周全，也很花时间。可是不管你再怎么系统做建制，你不管再怎么立法，归根究底还是在家里头的本身。一定啊，对不对？因为他就是在家里可以完成的一件事。那警察不可能24小时跟在他旁边，或甚至到他家里面去看，这不可能。那至于说这些儿少性影像，我们要怎么去协助？绝对不是警察单独一方面可以完成的。这要好几个单位一起来。也就是在我们儿少性剥削防治条例第3条里面，它本来就有主管机关，主管机关是卫福部，那它还有应协助机关，就是他们都要来帮忙。可是这些人，外部单位其实是可以做一些事情，强力的去遏制这些网站不断的去扩散嘛。我就讲一个，这是比较跳痛的想法。他在网站上收会员赚钱，请问一下，我们国家收税收了，这个就是他们逃漏税的地方啊，对不对？主播，这就是他逃漏税的地方，那谁应该出来管？我其实我不知道谁应该，我只知道不是可能是金管会啊、财政部啊，还是反正只要是管钱的或国税局，你这个我国家没有收到税收，那我就管收你啊，我给你下架，我给你停止解析。其实你总是有一个理由可以把它下下来的。是啊，我跟你讲一个最好笑的，有人说他这一次管收，如果他来诉愿呢，我真的当场喷笑出来。我真的希望版主来诉愿，就让我看看你是谁，对，你就破为什么我们国家没有人有这种想法，对不对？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跟第一线人员的接触不是不好，虽然我们讲话比较粗俗，没有学者讲话这么文雅，可是我们确实站在修罗道的最前线，真的是。或许立法院在开这些公听会的时候，应该直接请你们进去。我觉得应该，不然他根本不知道什么叫违法。你知道，其实我们现在讲的只是影像而已。你知道，其实，在每年的暑假，我们都有一个青春专案。青春专案就是针对这些儿童及少年的救援。可是我们变质了，我们现在要找的是谁？有人协助媒介儿童的少年，才有绩效。有人媒介儿童及少年，然后那个嫖客叫做不单纯嫖客，我们才有绩效。那请问一下，两位有女儿吗？有没有未成年的？有，我都觉得我都大了，我都做工了。那有未成年可以借我一下吗？你知道刚刚讲的就是他一定要有人媒介他有去成功，然后我再去抓这些坏人。可是现在去中间化，根本不需要中间有媒介这件事情。不是，就那如果说你这样讲，没有中间这件事情，那谁要做？他就不成立了吗？他就没有绩效啊。那我警察还要做吗？你就问我的学长，哪波绩效我赶走啊？所以警察局他这个是很大的败笔，因为警察在做任何的案件的时候就是用绩效2个字来让这些警察背负的很大的压力。其实我们所做的每一件救援的工作也好，或者是教育这些孩子们也好，根本就是不是为了绩效而做着这个些事情。我们能够有多大的力量做多少事情。所以我们以前也常常一句话，每天想绩效，想到 K 笑，想 K 笑。所以这个是顶界的无奈耶，无形的压力，让我们这些基层第一线的这些员警很辛苦，他每天睡不着觉，就是想尽办法要弄出绩效来，所以导致成反效果。我讲一个案例好了，这没有何时发生，或是大概有一个人他拿着他的手机去报案，然后他跟警察说，有人拿着我性私密影像，他叫我去跟他发生性行为，然后警察拿过来看，其实你长得也还好，也不怎么样。天哪，其实没有问题啊，不会发生，就算上网也没有人看啊。天，很伤哈。当然这个被害人就走了，那这被害人当然后续找到了 NGO， 那很有缘分的找到某一群想做的人，那这个人他们就去，这一群人他们就去把这个人抓了。那你看在报案的过程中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一直在推，你至少要有一个很有敏感度的专责单位来做这个地方。对，
不然你如果到派出所，因为他们不是常常遇到，对，你刚刚看一年就是600-700件，我们全台湾有几个派出所，光大同区就有8个派出所，那如果台北市呢，超过100，可能一个派出所遇不到1件或2件，所以一般人根本没有处理这个问题的一个敏感度在。除了敏感度、横向联系，还有搜证，对，甚至说要怎么面对嫌疑人，好，或怎么把嫌疑人找出来。对，这很困难。对，我今天跟2位聊，其实原来就是我们在想说我们要做的题目的时候，就真的是尤其想要找妇幼队实际上经手过或处理过类似案件的警察同仁来跟我们分享。不过我今天聊完之后，我这一个深切的感受，做一个家长来说啊，你不管外面怎么样，你真的回头来跟自己孩子之间的关系，你们亲子之间互动，这是重中之重，这是其一。其二是我们现在政府真的就像2位所说，手上是有武器的，如果还要持续在立法上面要补动，系统上面要周全，那真的是需要听听第一线人员的说法，真的是需要把你们也纳入在这个政策制定的当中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关键顾问的角色也好，提供意见角色也好。不过学长你自己工作接触的面向是在这样子的面向当中，你回头你会常跟孩子怎么聊吗？我们家孩子国2哦，男生女生？男生也会跟他们聊吧？会稍微讲一下，因为至少要小心，因为现在男生都是弱势，可能多讲2句话，看2眼就会被告哦。所以说你要尊重他人，如果真的别人不舒服的话，你要跟他说声抱歉，先离开。但你会更强调跟孩子多谈类似的议题吗？其实我的小孩在他的学校学的还不错，因为我看学校的性也都有教的不错，那所以就让学校先去教，有时候自己来教不一定会好哦，但就是在旁边观察啦，然后孩子有需要辅助的地方他每天回来都会稍微问一下。也真的是因为工作上面看到很多，我觉得有时候就会回到家里头会重新审视自己跟孩子之间的关系。是，对，哇，这集聊一聊，我觉得有点超出我的想象。从这个新闻一刚开始，什么创意私房，这对我来说真的是另外一个世界。我对于那个暗黑世界实在是了解的很少，然后或许是下意识的抗拒吧，就觉得不舒服，不想要看，不想要听，以至于就真的觉得跟自己是隔绝的。可是我可以这样子跟他隔绝，我没有办法确保我的孩子在网络的环境里头，他会面临到一个是什么样的状态。对，所以一方面身为大人的我们，政府有公权力的警察这些执法人员，我们要怎么样做去保护我们孩子？我觉得这真的是非常必要。现在大家也很关注，我希望透过这一次的社会事件，这么重大的一个案件，再次形塑一些压力，让大家真的是重视这个问题。说零容忍，真的零容忍不是挂在嘴巴上的，但每一个家里头都有孩子的，我们回头我们自己能在我们孩子身上做些什么？对，我觉得这个是同步提醒到我自己的。是，谢谢2位。新闻幕后聊新闻，听那些看不到的故事，现在各大平台都可以听到我们的节目哦。希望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聊新闻，欢迎订阅，并且在 Apple Podcast 或 Spotify 给我们5星评价。有任何回馈，想要给我们的想法，都可以点许愿池连结留言给我们。同时也邀请大家追踪 T Radio 脸书粉专，在这边呢，除了有新闻幕后之外，还有其他的好内容都一并推荐给大家。感谢2位今天来到节目当中分享，也感谢大家收听，我们下周4再见。